预计因为这个疫情影响，前2年这个新化年会大计停办，今年因为疫情放宽，今年除了开放试食以外，嘛有抽奖活动。顶港有名声，下港有出名的台南新化年会，大家准备要来咯。过去受到疫情影响，伫咧110年停办，111年要来开办，就搁拄到确诊者总停止活动，所以伫咧今年疫情紧急放令之下，会伫咧明仔载正式登场。从嘴暗嘛是爱挂掉的啦吼，希望大家嘴暗挂掉的吼，试食的阵会当小可客起来。今年伫咧市政府含新化区公所搁在地店家，搁一摆恢复举办，同时嘛要互民众开放试食。13号到19号，整整7天，来到新化年货大街，好好的吃吃喝喝、逛逛买买。上尾要来提醒大家，除了试食的时阵，会当甲嘴暗小摕倒来，希望大家洗假的时阵，嘛拢爱甲嘴暗挂好势，大家互相保护，这当健康欢喜过好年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